31岁嘅朱千雪同拍拖5年嘅医生男友吴昆仑早前就喺巴黎举行婚礼。朱千雪嘅几位好友岑杏贤、张嘉怡、汤乐文、李雪莹同蒋嘉文都有出席，而呢日一对新人就低调咁喺香港设宴招待男家嘅亲戚朋友。虽然朱千雪一个人离开嘅时候就冇接受访问，但系事后就喺社交平台分享巴黎嘅婚照，仲留言话同老公喺婚礼上面承诺将会互相分享一个简单但系有意义嘅生活。喺呢度就祝千雪 B B 永远幸福啦！